各位新老朋友，大家好！这个象棋也玩了很多年了，不管是自己业余玩还是干点活，越来越觉得呀，这个象棋的对焦，特别是自动对焦是否准确、稳定、智能，是咱们数码相机最重要的一个能力。象棋如同我们的眼睛啊，高级就高级在智能化的自动对焦和测光上面。也读过或看过许多数码相机的选购和推荐的文章和视频。侧重点啊，都各有不同，有的呢侧重画幅，有的侧重像素，但我更看重对焦。今天呢，我就想聊聊数码相机到底怎么选，未必全对，仅供参考。贵的一定是好的，但不一定是对的。第一就是关于这个相机的像素，我觉得这个也重要也不重要，因为现在的相机啊，像素都已经足够了。之所以有的相机的像素高或低，是需要不同，我们根据需要选择就可以了。普通家用两三千万足够，专业视频 4K 分辨率的话1000多万就够，专业的图片拍摄啊，5-6千万的机器就应该很够了，很多随便选。而且呢，像素和高感是对立的，往往需要我们去权衡利弊。第二点就是关于这个画幅的大小，这个确实很重要，但是也得看我们的包包啊，它决定了画质，也决定了高感，决定了虚化，这个不必多讲，有钱买好的，买大的。第三就是关于相机的色彩，我认为这个不重要，很多朋友可能会有不同意见。我的理解和经验是这样的，数码相机已经不同于胶片相机，数码相机的成像原理基本都相似，都是透镜分离出三原色，然后数码记录存储，几乎相同的数字信息打包成 RAW 文件以后啊，没有本质区别，只是不同厂家或者品牌啊，在还原到 GPG 文件的时候呢，润色不同，风格不同而已。有的呢比较讨喜讨巧，比如像佳能和富士，有的呢可能更追求真实自然，比如像宾得像尼康，而有的可能就没太当回事，比如大家都公认的垃圾索尼。不过索尼现在好像也好多了。不管什么品牌什么型号，我想只要你稍微懂点摄影，会点后期，前期啊稍做设置，后期稍做调整，我想出片基本上没大区别。您非要说某能某势直出好，那您就选它，您都对。第三呢，就是关于这相机的外观，不太好说啊，见仁见智吧，比较主观。第四点就是对焦聚焦，这个对焦聚焦很重要，相当重要，是重中之重，这也是我今天要说的重点。相机啊，就是我们摄影人的眼睛，眼睛大小很重要，眼睛明不明亮也很重要，但聚不聚光，对不对焦更重要。眼睛再大再亮，看不清东西等于零。牛眼睛大，鸟眼睛小，大小决定不了它的视力好赖。不必担心看见看不见，就怕看不清，就怕眼大无神，就怕死养眼。就像衡量一个正常人的眼睛的视力一样，不用看眼睛大小，更不用看长得丑俊，视力强弱就看对焦。大家都知道啊，这个近视眼啊，远视眼都是因为对焦出了问题，如果再加上智能因素的话，就看我们这个眼睛是否有眼力劲儿，能不能看出事儿来。相机的视力就是相机的档次，就是好坏，看得准看得快看得对，就是好相机，就是好眼睛。关于这个呢，好像应该有三层含义。第一是准不准，就目前的技术来讲，以索尼的这个混合对焦和佳能的双核对焦为代表的综合对焦，实际上都是对比度对焦和相位对焦的混合模式，都是这样一个综合的方案，都很厉害，精度都很高，比无反时代的厉害多了，基本上都是片上对焦了，对的都挺准，很少很少有跑焦了。第二点就是快不快，这个对焦的速度快与慢啊，取决于机身，也取决于镜头。新的机器啊，核心计算能力都强了，反应更快了，而原厂镜头呢，马达更好，软件优化的也好，和机器匹配的程度也高，同时还没有人为的限制，所以一定会更好。第三点就是对的对不对，这个就很关键了。这个对不对就是指对焦对的对不对，有点绕啊，不是忽悠。如果不明白的话呢，讲直白点就是该对的得对上，不该对的别乱对，该快的快，不该快的不能快，比如像视频过度。还有啊，就是在对焦对得准对得对的情况下，还得抓得住，不能来回飘来回抽，要咬得住，一定要稳准狠。如果你还不明白的话，咱就举个例子啊，
就比如说拍没有人或者不是以人物为主的场景，我们的相机能不能找到主体？拍有人的场景或者是以人物为主的场景，相机能不能找到人？拍人物特写的时候，相机能不能找到人的眼睛？如果是很多人的场景，相机能不能找到你想要对的那个人？拍运动的景物的时候呢，相机能不能锁定被摄物？临时有遮挡的时候啊，相机会不会跑焦？特别暗的场景下，对焦能力谁更强？对特定的动物，像昆虫啊、鸟啊、花草啊等等，这些主题有没有识别和追焦能力？复杂场景下会不会更智能？最大程度的体现人的意图。综合起来啊，就是对焦逻辑是不是科学，是不是智能。我想优秀的自动对焦应该是能够从静中发现动，从暗中发现亮，能从死中发现活。人的眼睛能做到，机器做起来就应该很难很难了。这一切呢，既是技术又是经验，需要长期的积累和优化才能做到。众多品牌的相机的差别最大，我想就在这里。索尼、佳能、尼康、富士、松下，包括哈苏莱卡，在自动对焦上的差距可大了去了。相机市场近年来啊变化这么大，有起有伏，我想自动对焦影响应该是最大的。佳能、索尼是第一梯队，我相信这个大家没有否认。这两个当中究竟谁更强，我相信您比我更清楚。真想干活拍点照片拍点视频的话，我想还得先看对焦，然后再看其他。就像我们这个武器的瞄准镜一样，对焦不行，其他再强是不是都白扯，都没有意义。除非啊，你不只是玩摄影。说白一点，就是对焦不好的相机，底儿再大，像素再高，直出色彩再好，都白搭。如果您非要说手动也行，那就没意思了，咱们不在一个频道上。应该说任何相机都能手动。所以呢，我一直认为啊，相机的选择先得看对焦，然后再看其他。这是我一直以来的观点啊，很主观，不一定对，仅供大家参考。再见。